福建的一位粉丝寄过来一个神秘包裹，阿台过来取一下，看看是什么东东。哟，本来我以为是一台苹果12，后来看了一下，原来是 XR 改12。和粉丝确认了一下问题，原来是他的面容坏了，拿到华强北来修一下。测试了一下，面容录不进去，会显示一高一低。现在拿给熟悉的档口给搞一下。有听见吗？机器先放在档口修面容，先过来挑一台 iPad 2018。20多，说过。你开机摸一下。你两个都可以拿过去，基本上绿的。想 iPad 的话，最重要的莫过于这块屏幕了。拿到机器后，我们在黑色页面看一下有没有背光或者压伤。这里我们测一下触摸，拖动一个图标到屏幕的每一个角落，如果发现断触是绝对不行的。接着我们把基本的功能测一下，比如 WiFi 和蓝牙，声音和震动，然后测一下比较重要的指纹，再看一下分析报告，看看主板有没有暗病。把平板的前后摄像头都测一下，把机器的基本功能都测试好，直接给老板娘抄串号。是这个吗？ ID 都便宜点吧？还要少。这个实物比 图片比我跟你讲，我都说不出话了啊，这个真的是。还是不开玩笑了，拿到机器后我们过来看一下验机报告。我们可以看到这是一台官换机，然后电池还有97%的效率。接着过来帮粉丝拿一台苹果12 128G 的 BS 自验机。什么是 BS 自验机？可能老粉丝才会懂。首先它的版本是国行，而且是双卡的。再一个是它的成色，每一台机也达到了全新机的标准。像这种国行的 BS 自验机，充电次数也是0次到5次不等。所以像这种机器，它的优点就是价格便宜，而且也是国行，基本上也可以说是全新的机器。它的缺点也比较明显，一是它没有任何配件，只有一台单机；再一个是这种机器在直营店是无法享受到保修的。不过话说回来，苹果的品控还是不错的，一年的保修也是几乎用不上的。这台机器我们确认完外观之后，直接给小妹抄串号。这台机器我们是5000拿到的，而全新未拆封的机器价格大概在5600左右，省下这5600，小伙伴觉得划算吗？拿到机器后还是老规矩，过来看一下验机报告。报告都是全绿，而且电池也是100%的效率。对国行 BS 自验机不懂的小伙伴，也可以在下方留言哦，我们一起讨论。